抓破了，流血了，过来医院看看吧，80%是打疫苗。这吓的，血压都高了，怎么？手环戴上了，急诊证安排那个床，按今天是第0天2算，第0天、第3天、第7天、第14天、第28天，一共5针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雷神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今天是我们来泰国清迈生活的第284天，现在是晚上的7点25，来到了清迈的曼谷医院。孩子在家里的时候被猫抓了一下，抓破了，流血了，过来医院看看吧，80%是打疫苗，也没有摆渡车，大晚上的。这个点儿7点半，不知道还有没有门诊。上次晚上来曼谷医院还是朋友急诊那次，半夜的时候。又来到了曼谷医院啊，曼谷医院清迈分院，只能去急诊了。这套流程我太熟了，血压、血氧、体温全得测一遍。我吓的，血压都高了，怎么？手环戴上了，急诊证安排那个床。翻译过来问了几个问题：孩子的所有疫苗打没打过？100破，12岁以前的所有疫苗是不是都打全了？又问了一下猫的情况，是流浪猫还是家里的猫？我说是家里的猫，家里的猫把所有疫苗也都打过了。家里头擦血这个棉签我们也带着，准备让医生看一下。这个是碘伏，这个生理盐水。回去洗完澡的话，先拿生理盐水擦，再拿碘伏擦，就 OK 了。还是要打5针的，医生的建议还是打，狂犬，打了踏实。在急诊这边看完了，因为是家猫。所有疫苗都打了，不用打加强的那个针了。按今天是第0天2算，第0天、第3天、第7天、第14天、第28天，一共5针。现在还在等着打针呢，不知道是不是在等药，一次性把这5针都付掉。再来的时候就只打针就 OK 了，不用找医生检查，就没有医生的检查费用。伤口医生也看了，不会有什么化脓的风险。如果有化脓，还要再找医生再看。已经从急诊那边出来了，这个是疫苗本，今天已经打了1针了。下次过来直接打针就好。这是下次的预约单，已经给预约好了。现在到了交费取药这儿等着了，费用交完了。现在是8点25，整整1个小时，花费是7919泰铢。现在门诊是到晚上8点，这点还挺好。已经回到小区了。其实在清迈就这种小意外难免。今天那个翻译提醒我的事情，学校的保险也没用过，问问老师吧。但在这边保险还是挺重要的一个事情。感谢大家的收看，记得关注点赞，拜拜。3 days later， 现在外科，那就是我检查那个诊室啊，外科跟骨科共用的。今天打第2针狂犬疫苗，熟悉的地方，骨科检查也要在这儿。下周一合适了，你在这边打针，我在那边检查。